禁渔期，村民退避三舍，不能下一钩，一线一网。海贼王却敢过度捕捞超价60万斤鱼，渔网也密集到1斤以上的鱼都不放过。但这批人千算万算，还是算漏了贵州人的血性。别说捕鱼了，连根海草都别想带走。起因是洪家渡长江支流10年禁渔期，附近钓鱼佬看见都绕道走，村民们也老实遵守规定。偏偏有些手眼通天之人，去年在洪家渡投放一批鱼苗，今年就迫不及待撒网，要捕捞60万斤鱼苗。一网下去，收获满满，连小鱼苗都跑不了。而且捞的不只是自己投放的鱼，还有不属于他们的东西。这一年，他们连饲料都没喂过，只等着坐享其成。岸边堆积成山的渔船和捕鱼工具，让村民嗅到危机感，意识到不对劲，直接冲到现场，把东西全拖拽走。轮流守卫在江边站岗，团结一致，天王老子来了都不好使，硬生生把这场权力游戏打破。由于动静闹得太大，村民态度坚决，原本打算清空水库的海贼王灰溜溜退场，连江边的一颗石头都没带走。老百姓们可能不懂什么是保护生态，但他们懂什么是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。